东风吹，战鼓擂，卡车司机怕过谁？有人说我一个女同志，干嘛非要跑西藏这么艰苦的路线呢？其实吃苦受累不可怕，我就是怕穷，所以只要有机会有钱赚，只要是踏踏实实的干活，我吃得下所有的苦，也咽得下所有的委屈。接上一个视频来讲述这一路上的卡车生活。跑过这边路线的卡友都知道，这里是南山口的检查站，因为我是下午经过这里，所以车不多，没怎么排队，就直接到这里了，刷一下身份证，然后会询问一下咱的货送到哪里去，如实回答就行了。接着就是过超限站。跑西藏路线啊，货物不要装得太高，不能超过4.5米哦。这里离格尔木市区只有20-30公里，一般早上从这里去往西藏的大货车会比较多一点。把车开到中石化加油站来加油了，这里中石化和中石油的站都有，就看你们更喜欢哪个加油站的小姐姐了。不过呀，喜欢也没有用，因为你来加油，人家也不会给你优惠。用自己的油卡加油是7.06块，用别人的油卡是6.6毛5。刚好看到这个螺丝松掉了，赶紧给它紧一下，不然啊，一会儿跑那些颠簸的路面，我估计会给我颠掉的。这国六的车啥都好，就是太费尿素液。从格尔木到西藏的拉萨有将近1200公里的路程，所以尽量在这里把所有的燃料都备足了再出发。有人问我跑青藏线人都有高反，车子会有高反吗？这个问题那还用说吗？肯定加必须有啊。我的油卡上也还有1万多块的油，但是为了省一点吃饭的钱，最终还是选择了用别人的油卡加的油。油也加好了，准备工作都完成了，这就准备出发了。听说这里前2天刮了沙尘暴，现在又刚好是下午，所以外面看起来灰蒙蒙的。踏上这条延绵千里的天路，开始走上颠簸的人生之旅了。远处的山峰就是万山之祖的昆仑山脉，右手边上还有一条大峡谷，从这里开始就要一路盘山而上了。看看这青藏铁路上的第一高桥，除了海拔有3800米的高度，桥墩的高度也是50多米高。虽然听起来可能觉得在平原地带50多米高的大桥不算高，但这里可是青藏高原呀，千里冻土，高原反应很严重，所以大桥的施工艰难程度是我们普通人无法想象的。就是因为太不容易了，所以这座铁路桥上还有官兵在默默守护着这个大桥。相传昆仑山住着西王母，他住的地方被称为瑶池，也不知道这神话故事在从今是不是真的。看看对面的雪山，是玉珠峰那种奇景，看起来雄伟壮观又神秘，山脚下葱草不生，又显得很荒凉。跟着我的镜头继续往前走，现在到达昆仑山口了。这里距离格尔木市区大约有158公里，距离前边的纳池台有70公里，海拔有4767米。因为这里是个垭口，所以风挺大的。道路两旁的昆仑山景色也挺壮观的，右手边上还立的有昆仑山口纪念牌、可可西里保护区藏羚羊的塑像，石碑上的5色经幡和洁白的哈达，可能是藏族同胞和远道而来的朋友们表达的虔诚和崇拜吧。不在这里停留，继续往前走。此时的天空已经飘起了大片大片的雪花，打开窗户，明显的能感觉到凉气逼人。这里离五道梁还有109公里，打算晚上在那里停车休息。